壮观的新天鹅堡宫顶的道路看下去，新天鹅堡，新天鹅堡的大门口，新天鹅堡的内部，新天鹅堡的门口，新天鹅堡旁边的峭壁。看到最右边那个小白房子了吗？站在那个地方看新天鹅堡是最完美的，观看新天鹅堡的最佳位置。对面的玛丽桥，那边是旧天鹅堡，叫高天鹅堡，隔山呼应，绿绿的草地，一楼的庭院，这个是二楼的庭院。